有杯 B 套餐啊，甜点这个。好、哦、，B 餐加前妻。前妻？嘿呀、啊，你买杯前妻吗？你可以先说明一下前妻要怎么吃吗？哦，拍谁啦？前妻就是金钱薄荷戚风蛋糕。啊，点单的行程中简称前妻。那我也想吃前妻。好，前妻，稍等一下哦。大侠好。前妻，再短下去，我连我都要跟不上。你过来。这里。哎，你那是发贵的哎。你看，我看一下，敢有要紧？啊，不是偷我手机啊！就算是偷我手机啊，我嘛原谅我家己，因为我就是偷看苏炳南的手机啊，我才去偷家，所以我说出安卓，伊嘛无讲啥。老金好食诶，有点想念。这内底呢，红抽了足侪张诶，啊，毋过只有一张。是漏网之鱼。用我大妹的经验，我可以感受到因两个人的之间的关系不单纯。还是你要试这套？哎、欸，这套也很漂亮哎、欸。我敢讲，这个查甫就是发贵的。金钱薄荷戚风蛋糕。啥？简称前妻。我不会跟你讲的。听说他们分得不漂亮，我就没有多问啊。但不知道有这么漂亮。你刚才前妻的英文单字 ，ex wife， 是安怎叫做 ex？ 唔知。因为每一个 ex wife 拢有一个 ex 档案 ，ex 档案是一个不透明档案，内底有藏足侪旧悬疑、甲奇幻的动作。